好，大家好，全国的青商会友大家好。那我是今年度国际青年商会中华民国总会的会员扩展主委，我叫黄义祥。那这次我们会扩委员会呢，很开心，也很荣幸能够在我们今年度举办的青商唯一的70周年庆的这个风云人物的活动。那在我的右手边的部分呢，是很开心我们能够邀请到了，也是很荣幸，也是很恭喜我们这次的风云人物的一个拔得头筹，然后我们的第一名的部分，我们的德叔哥的部分。那可不可以邀请一下我们德叔哥稍微做一个自我介绍？大家好，我是刘德书，来自新竹分会，目前在总会担任总会的首席顾问已经13年了。当初从86年加入青商开始，一路从理事、副会长、会长、总会理事，然后总会 IA 副总会长，然后顾问。在青商的生涯里面，带给我蛮多的乐趣。加入青商刚开始是懵懵懂懂，从一个小伙子，家庭也是加入青商以后成家，然后立业。在青商所得到的训练，让我在事业上能够获得如鱼得水，可以充分发挥在青商的历练，展现在事业上。的沟通，在我个人是做营造业的，营造业沟通就是最重要。在青商的训练里面，让我跟我的厂商们沟通畅行无阻，也让我的事业能够蒸蒸日上。谢谢。好，感谢德叔哥的一个分享哦。那可不可以询问一下我们德叔哥的部分呢？怎么会有一个机缘之下来参与，就是我们这次的一个活动的部分，就是我们青商的一个风云人物的活动？这个首先要感谢我们青商会的桃竹苗副总会长新竹，还有新竹青商会长立文会长，他们两个强力推荐我来参与100大风云人物的竞选。那当初参加这个活动，只是觉得让青商会走入各个角落，是以抱持这种心态来参加的。那后来我觉得主务这个活动是蛮不错的，我也在这边也特别要感谢一些支持我的人，尤其是金融联谊会桃竹苗区的兄弟姐妹们，还有全国的各青商会员的踊跃的支持，让我这次能够高票来当高票了啊！那我觉得主务这个活动是非常的棒，很多不认识青商会的人，透过这个100大风云的时候，为了要投票很多票了啊！我也透过很多朋友，不是青商会的人，我也透过他们来加入投票。然后这个活动，我相信在全国的各个角落，只要是朋友都能够进一步了解青商会。我拿了4万多票，我不敢说有4万多个人投我，但是他们在印象里面，他们每按一个赞，都是青商会一个加深的印象，所以有4万多个加深印象，相信对主务青商会的会扩一定有相当的能力上的帮助啊！我觉得这个活动是很好的，也希望历任的以后的总会长们能够让这些活动走入各个层次、各个乡镇里面，多多的介绍青商会。谢谢。感谢我们德叔哥的一个吉言然后其实真的在过程当中的时候，大家都是都有看着每一个的自己的一个票数的部分，真的是每一票都是非常的感谢与感激。好，那这个每一票也代表说，其实大家都是很认同我们的这次活动，也代表认识我们这个青商会。那可不可以再问一下，就是我们德叔哥的部分啊，就是在我们过程当中的时候，这些点点滴滴啊，那有没有想要跟大家再次多分享，是说在这样子的一个最后冲刺啊，或者是说中间过程的时候呢，感谢这些人。除此之外的时候，有没有做哪些的方式，让我们其实的影响力能够扩大的更深更远的部分？那大家也知道，在投票的时候是很现实的一面哦。那大家也看到票数会有起起落落了啊。那我们会长陈义文会长，
他看我的票数哦，有排到后3名的时候，就是落后3名的时候，他就赶快帮我跟各位会兄啊、金融联谊会的，还有在桃竹苗区，甚至全国的会友帮忙催票。哦，这边也要感谢那个胡汉元董事长，就是启德的董事长哦，那个吊车董事长，他在300多个群组帮我推票、帮我拉票的啊。我也感谢曾经是我的狮子会总监戴美玉总监，他也是在透过他的朋友哦，就是他有青商会的朋友，也拜托他来帮忙拉票。他的青商会的朋友不一定认识哦，他还想说美玉总监这么认真帮你拉票，所以这个活动可以让很多朋友本来没有聚在一起的哦，透过这个活动大家连结在一起，我觉得蛮不错了。很久没有联络的朋友，透过这个按赞，大家就会打电话来说你要选百大，那不错，我们都支持你，变成很久没有联络的朋友也可以联络得上。谢谢。了解，对，过程当中的点点滴滴哦，真是让应该说不尽的一个感动啦哈。对，那德叔哥，我想问一下，就是可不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说在您加入青商到现在，青商会有没有给你带点什么样的一个历练或改变？那或者是说您在青商会里面有没有获得什么样的东西？可不可以跟我们大家去做一个分享一下？我在青商会，我觉得我最大胆的啊，就是我去接2007的 IA 副总。我当接 IA 副总的时候，是那时候徐佑明总会长他提名我做 IA 副总，我真的是有点惶恐了哈。我感谢我2007的 IA 团队，那时候在帮我的时候，真的是大家尽心尽力，把那一年的活动办得非常好。我相信在历届 IA 副总里面，我们2007的团队一直以来都是最强的。我们所有的团队每个人现在都还在联络，大家都觉得我们就像一家人一样，所以青商会等于是我们的第2个家庭了。是。了解，感谢哦。对，其实听到我们德叔哥的分享，知道说他真的是非常认真的在青商里面做一些付出跟努力啊。那最后可不可以再请德叔哥跟我们的一些年轻人可能还没有加进来我们青商会的一些年轻人，可不可以给他们一些鼓励或者是说给他们一些勉励的部分，让他们知道说，青商会的好，希望说大家都能够加入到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大家庭里面。我相信有一些社团的历练不一定在青商会学得到。那有一些很多大学生，你在学校学的东西，在社团也学不到。我鼓励一些年轻人来加入青商会，是因为在青商会可以学到你的历练、你的训练，然后你的台风，然后你如何的，以后你当有小孩的时候，可能会做家长会长，甚至做公司的董事长。然后做企业的一个开会，这个训练对你往后的人生都有很大的帮助。各位青年朋友们，青商会是展开双手的欢迎你。你要让你的生活更加的多彩多姿，让你的事业更能够成功。我相信加入青商是你唯一的选择。感谢你。感谢我们今天那个德叔哥的精彩的分享哦。那也感谢我们德叔公百忙之中能够拨空来跟我们接受采访。那最后也是很恭喜我们德叔哥在这次的一个风云人物当中呢，荣获这样子非常棒的第1名的佳绩。对，再次感谢。那我们今天的一个风云人物的采访，大家告一个段落。感谢大家，谢谢。我还要感谢主委，还有感谢鼎钧总会长，还有主务团队们，大家辛苦了，谢谢。谢谢。